Lemire, you knew this place before? I came here on a diplomatic mission once, trying to broker a peace. 他要把那个东西推过去，也好笑。 那是要推多远啊？ What I didn't know was Thor had already gone on a killing spree of giants. What did the giants have to do with the war between? 我想要捡那个东西。 哎，停下来啊！ They took no side in that madness. Paranoia is surpassed only by Thor's lust. 这个应该是要接在那个地方啊。他刚刚怎么一直往后撸啊？我明明就没有要推这么远，莫名其妙。 看看上面有什么？这什么东西啊？这是剑！哦，还可以转向哎、欸，这个啊，这个转向是要转哪里啊？跳到对面去这样子。哎、欸，靠腰哦！干，居然是这样子啊！那这个是拿来干嘛的？这个符文冲山小，妈的！ 我想太多了，原来这样就可以跳了，呵呵，浪费了时间。冻霜之恩赐可以干嘛？哎呦，哎、欸，这个好帅哦，学，嘿嘿，87A，你知道我的想法是什么吗？应该有人跟我的想法是一样的吧？ 有人跟我的想法应该是就是想办法到这个背后有没有，然后利用然后再往这边跳上去有没有，被骗了。只能说我们真的是太聪明了，所以说才会卡这么久。聪明反被聪明误，结果还是个低能儿。啊、我是低能儿。啊 伤心太平洋，伤心太平洋。哎呦，这边有隐藏的路哦 ，nice！ 但你老了，我老了，我老了。晚上偷偷滑手机，就为了看直播，谢谢。 啊，可是呢，明天要上课，还是记得要爬起来上课，不要睡过头了。还被别人问候我们老木，我哭了。好像有两条路哎、欸，你们要觉得走哪一条比较好啊？我决定要走上面。哇，路中之路还有分哦。啊，不对啊。 这有什么差别吗？我觉得我又被聪明误了，超级聪明误。这里，老头，你老头不是老吗？你觉得呢？ 18岁哦。嗯，我来思考一下，知道干嘛？这边又有什么？先试射一下好了。What now？What now？ 冰柱挡住。 这可以打、哦，莫名其妙打到的东西，<咳>攻击。哦，文莱露出，它这可以转向吗？我来看看。 旁边这个宝箱有没有办法拿到手啊？先炸再说。干，你三发都射不到，低能！你怎么这么累啊？
哦，这可不可以转向？我想要它转向说，看样子不太行。再一次，哇，塌了！哇，大锤锤，他大锤锤快下去了。要睡了，晚安。Well.Stealthy planet is now. Now we must free the other strap. 爬上锤子，五偏步。你到底有没有射啊？厉害！适应可以俯冲吗？不行，我试过了，无法。适应无法俯冲，那个版本的适应没办法。Why are we going up when what we need is all the way down there? Think. Well, the chisel tip is under thick layers of ice, so melting it won't work. Correct. There weren't any shattered crystals nearby for me to shoot. 左边，还是右边呢 ？Correct.当然是右边啦！我要下来了！哎，不能往下爬嘞，不给往下了呢，一去不复返的路呢？后面不给过。哦，这些蜜瓜哥，哎呦喂，叫你拍。How are we going to turn the hammer so it lands near the chisel tip? Not possible. We cut it free, write it down, and figure out what comes next after. 我要睡觉了，晚安。You are welcome to suggest a different one. You are welcome. 再踢一次哦，这个我会。妈妈吧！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奥丁之眼啊！突然想到该看一下好了。好了，看还是没有。最近都播战神四吗？当然。直播一直延迟，真的假的？解开绷带。Hold tight. 哦，解开这个不是绷带，是这个。哦，我要怎么解开？哦，安全有了。我没有老。便秘了。便秘了。谢了。This plan seems ill-advised. Wait. Jump. 哦，哇，还是卡住了，只降了一点点，大失败。哇，被勾住了这样子，我帮我往回跳吗？无法回头了，无法回头了。哦，这下密符文建构者、构筑者，增加卢恩符文。地板崩塌。哪里有沙盆？我在前面呢，可以爬过去啊 ，boy， 小男孩。哇，这感觉好像埃及金字塔的感觉哦。感觉好像要打什么怪的感觉哦。What does it say？
When time itself is disarrayed, the forward path is retrograde. Retrograde? It's backwards? But the symbols. But the seasons. Yeah, but the order's all jumbled. 顺序都错乱了。Shouldn't it be winter, spring, summer, autumn? 春夏秋冬吧。Why start with winter? 为什么从冬天开始？ Don't I know that one? Winter, lad. Quiet, head. Doesn't like music either. Got it. Be quiet. 闭嘴。Do it. Var, house, vetter, sumar. Sumar. No, that wasn't right. Oh, 我要怎么解这个？打这个吗？他刚才是说冬春夏冬什么？冬春冬春夏秋？哎、欸，哦，冬春夏秋嘛，春天是哪个样子啊？这个是春天？不对，春天应该是一朵花。然后夏天是太阳，再来秋蕊，There，Vetter，Var，Sumar，House，啊呀，成功了 ，It didn't work， 失败了。但妈妈唱的歌词就是这样。所以说是春夏秋冬，秋夏春冬，试试看。Fire！ 儿子会不会最后跟奥丁也有一腿啊？哎、欸，那也太恐怖了吧！我说真的，这样感觉蛮恐怖的。可是，玩到这么久哦，我怎么觉得希腊比较乱啊？我倒觉得北欧倒还好哎、欸。There. House, Vower, Sumar, Vetter. 啊，夏跟春搞混了。Still nothing. Boy, the order from the song again. 夏天在这里。Spring, summer, autumn. 北欧只能算是一堆野心家。第一次看直播，安安。成功。Oh yeah. Atreus, that word. Thola. 那个字。Endure. 老头很帅的意思。帅气！哇！死给！哦！ Keep riding！ 不要玩沙子啊，儿子！这是别人的东西，不要乱碰。I guess temporal magic, dangerous stuff the High Vanir gods used to play around with, the ability to freeze time.Happened to be a favorite of Njord himself, in fact. 我觉得等一下要战斗了。Used to. Why did they stop? Well, turns out stopping time keeps the sun and moon from streaking across the sky. Unfortunately, it does not stop the wolves that chase them. Always looking to sink their teeth in. After that, they decided it was best to leave time alone. 玩猫砂，我就知道。I can't get to the wall. Yeah！ 哦，这招很帅哦。
撑住了吗？赶快写，赶快写，不然要塌了。应该还有一波，应该没那么简单了、啊，我觉得没那么容易，没那么容易。我就知道。被围哦，被围哦！干，来不及了，要塌了。干，这只家伙怎么一直冲过来啊？太危险，干太危险了，要死了。嘎林老师，妈的！啊！我就先把那样远程怪给打死啊，烦死人了。给我继续写，射到睡眠针头。好，晚安晚安，你被射到睡眠针头了是吧？妈的，快点给我滚！下去，下去，解住，补血，继续飞。继续飞，还有吗？靠背，嚯！超好笑的，滚吧！下去吧！我干，来不及了！干，这家伙难缠。结束，快点，快点，快点！
过了过了，会卡是不是？等一下重开重开。Father, the ball dropped away. What？ 爆了！喂喂喂喂喂，等一下这个怎么办？哦靠，要这个啦！我靠 ！Jump jump jump， 儿子快上来！哦，我们过了，过过过，好险好险！第一次跟台，你好安安。天哪、啊！我上来了，我上来了。Thanks, the boy. Nice. Having a little fun, you big grump. 哇，这蛋破掉了，他的鸟巢被我毁了，哇，残忍哦！寂寞寂寞残忍。安安你好，看到封面还以为是喜憨的。Well, there it is. How are we going to get it free? 爸爸今晚加蛋，今晚加菜吃蛋蛋，吃蛋。嗯，没东西，把它推下去。Ready. Ready. Dig in and push with everything. Push. Yes, sir.Yeah！ 哦，怎么那么难推啊？哦、有了有了有了！ How do we get down？ 有成功吗 ？Really？ 跳下去！我靠！哇，用这种方式下去，好屌！Holy shit！爸爸保护你！哦，快跑！不要管老爸了。哎、欸，没事。You're right. You know that. 爸的头。Good. We should keep moving. Keep moving. 超级危险。我们后面有没有东西可以捡？没有。这是战神四吗？是啊。那颗头、哦、说来话长哎、欸，疯了！前面是什么？岩浆地带。Give the man credit. He has a talent for destroying things. Remember that. Never leaves my mind. 我哪敢忘记？儿子，你挡住我的儿子。不是上就是下，哦，箱子 ，nice， 不给跳下去是怎样啊？我想捡箱子啊，给个箱子呗。怎么感觉什么角度都不对啊？我靠！我靠！要死我！魔笛是谁啊？把孩子交给我，曼尼又是谁？我闻到矮人的味道。等一下，我们来捡一下这个宝物。战神如果出电影的话，票房一定很高吧？其实不见得哎、欸，因为。通常啦，游戏改编成电影哦、喔，要卖得好，必须要符合大众的市场，懂我意思吗？因为如果只符合玩家的市场的话，绝对赚不了多少钱。所以说，只要经过电玩改编成真人电影，一定都会走向大众化，就是大家爱看的那一种。那会变得怎样，我就不知道了、啊。不过的确啦。战神这款游戏，它的确不管是游戏啦，如果真的出真人电影，可能应该也会蛮好看的，因为就刚好也算是很巧合的符合大众吧，就打打杀杀啊，哦，特效做一做啊，其实大众也蛮喜欢看这种的啊。如果真的出真人，或许卖座也说不定啊，对吧？如果你说像是刺客教条，
欸，刺客教条这种这么深历史的，应该是说它的故事线说实在的有点沉啊，没有办法在电影上面做一个很大的张力，所以说好像蛮多人都不推的吧，我是没有看啊。就这是往哪边走啊，我是没有看真人版刺客教条啦，但是据说好像不知道在看什么。等一下，这里是哪里啊？这是要往上爬吗？等一下，我在思考要往哪里走，因为有一些宝箱我不想错过，你知道吗？刚刚可以往左上，下面左边没有，我要看有没有一些宝箱可以捡之类的。啊，这是跳回去啊，靠腰，这是往回走，那没有意义啊。没有宝箱哦，没有宝箱就算了。嗯，哦，这里到了。刚刚可以往左上。什么意思？我知道可以往左啊，我只是想要找宝箱，你懂吗？它有些地方都会藏着一些宝箱可以捡道具，好不好？所以我会检查的很仔细啊，一周目我都会比较仔细一点啊。好吧，没什么东西，我要走了。我觉得刺客教条不太好看，家里电视 NOD 看了一遍，没有很好看。这个也就只有刺客迷看得懂吧。他可能做的没有符合大众啊。索尔的儿子。They are no longer children. They have no excuse. Will Sindri be okay? They'll never even see him. 索尔。我们要打神了吗？神？哎，我卡住了。儿子，你又乱卡人了，儿子。又是这个。宴会厅。Honey, I remember there being a massive candelabrum. You just can't help but break things, can you? 你就是手痒忍不住打破吗？没有错啦。怎样？不爽你？我就是喜欢看到什么东西就敲。忍不住敲一下。The Jarl's throne was just on the other side of that wall of ice. What the price? 好，炸炸。雄厚喜爱安呢，啊，最好是可以这样子。哇，炸完了。前面有那个铁链呢，这边有一个宝箱。宝杰你怎么看？哇哦！宝杰你怎么看？战神特效超多，吃显卡。战神其实一直以来都是独占啦，他没有出在加 PC 上面。哇，这边有一只，我看他的头嘞，看，好笑啊！我觉得应该跟他打。还有哪边可以炸？炸这个没有用。
差点进灵骨塔。第一次看老头玩战神，其实也不知道是什么，但是老头拍的不难，不看难过啦。呵呵，真的吗？我已经知道要把这炸掉了。哇，你三，哦，哇靠，国王哎，三怪国王 ，Oh my god， 哇靠啊哇！打你的小鸡鸡！不能捡！过来过来过来，乖！这边这边这边，请你吃这个。没反应。我会说话。靠北狗。滚！靠呗！一来，我操嘞！受痛！哦，难怪我刚刚直接秒杀。死去！啊死！新装，野猪大军召唤一群四串的野猪，我来看一下。哇，昏迷指数很高哦。学了，我们这学满了嘛？我们应该可以学这个，学一下。哇，晕眩值超高！现在还不能换。哇，十虚十虚，这念虚吧，对不对？十虚国王，超屌，屌到屌炸天！哎，为什么这里不能换啊？懂。不明白，臣妾不明白呀、啊！野猪骑士来啦，真不死之身。我觉得这个如果改变成电影，那个野克雷多斯演员应该是喉咙沙哑了。你们觉得谁会演克雷多斯？我觉得巨石强森有可能会演克雷多斯哦。Maxman Rock， 我觉得啦。我靠，还来啊！干透！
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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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该死！强身3.8。Oh yeah！ 江西男难过，可是我觉得江西男不体格不太像、欸。我觉得强身的体格比较像克雷多斯。希娜有点太小只了，我觉得克雷，我觉得巨石强森比较像，这是我的想法啦。巨石要漂白才能演，不用漂白啊，就化妆术画一画就好啦，馆长也可以哦、喔，可是馆长，哎，我都还没丢就炸了是怎样？太好笑了，我都还没炸、欸。还钱！不还钱，踹死你！还不还钱？看你快笑死！欠钱不还，拿命来！好爽啊！为什么不用斧头、啊？用拳头比较容易打晕眩子啊！哎干！哎，力弹哦！你看这三颗力在一起哎！干，我要截图。截图要哪一个啊？哦，截图了。嘿嘿嘿，三颗力在一起，好好笑啊！冯迪索可以啊，其实我觉得冯迪索体格也 OK。截图放大，三坨鼻屎。有人说其实江西娜可以，但是我觉得就是外形啊，对啊，因为如果你要找适合的演员，应该都是要找外形相似的。可是江西娜比较偏向于，因为她鼻子，我觉得江西娜鼻子没有那么粗吧。应该不是粗啦，挺吧，应该是这样讲。那我觉得适合人选冯迪索也应该也可以。等一下我看一下这个要怎么剪啊？那边有一个宝箱，你们知道怎么过去吗？来做现在没办法，那算了，放弃。江西娜有头发，对啊，如果他为了演这一出剃光头，给人家看起来如果更像的话，那我觉得就没话说啊。可是我现在能想到的就是冯迪索跟巨石强森，他们都光头啊，还蛮像的啊。这边为什么会有日本武士？哎、欸，不是，这是北欧的那个士兵的样子吧？被冻结在这个地方。Something ahead. 前面有东西，什么东西？这可以炸掉吗 ？See, lad, he's fine. Thought it best to vanish when Thor's idiot sons showed up. Will you focus? I mean it.
呀，铁匠，维京武士，感觉像欧拉夫。啊，这个我知道怎么拿，绕路吧，之后是绕路的方式拿吧。老头晚安哦，晚安晚安 ，Good night. Once you retrieve the whetstone, please take utmost care while handling it. It is a priceless relic, after all. 哇，紫色的哎，到底是金色比较好还是紫色啊？应该是紫色吧，传说哎。缓慢再生出防护罩，可以吸收一次攻击，干好屌啊！传说武器，传说的装备，房价好高哦！我的天啊！狼人碎片，赤手空拳伤害增加6%，敢要玩空拳流了是不是？提升活力，赤手空拳流，赤手空拳流6666666666。我要买复活石，我怕。金色的是史诗，有啊，那上面有看到。北斗了吗？可是才加6%，有点太少了。先去忙了，晚安，晚安。北斗爆奶拳，上夜班看老头直播，有眼福，呵呵。不嫌弃，不嫌弃，是您能不嫌弃啊？就是这里 ，nice。可以先放未剪接版本吗？哦，这边丢去未剪接的版本啦，我在看了，因为其实未剪接版本需要处理的时间更长啊。对啊，哎呦喂呀，又掉下去了。我们看情况吧。捡回这个凿子，这个念凿吧，凿子。Hurry, brother. 碎片。We may get a piece of the chisel and be gone before they even notice. 哎呦喂，干！哇！Oh my god! Boy. 哇，跟神靠了。Surrender. The old father demands it. No. 第一次遇到神，屌。你是第二次，这第二次了。对，陌生人的侄子。所以说他又来了，另外一个侄子也出现了。哇，双人组哎！哇！Oh my god！Fire！ 哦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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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死呢！干二打一，不公平。干这是干嘛？我操，这哪招啊？哦，会有时间抗晕这样子。
guts out, Lucky. Not too bad.干，他们两把合体哦！我靠，傻小啊 ！Stay behind me, boy. 哇，合体 ！What does Odin want？ 我操！格挡，转向。我操！在哪里？哎呦喂，好险 ！Oh my god！挡开你们这小王八蛋！ I said, shut up! Calm yourself, boy. 叫你闭嘴！滚！我操！看他站得不动哎，僵直好高哦！还在嘴里丢东西，还站得不动。哦呦！下去！哇哦！差点！晕了，换你，换你下去。刚刚醒来了，我操嘞！基友抓狂了。我靠！我靠！又开始，又开始！宝贝，宝贝，你在空他脚！你妈的！要求！哎！靠呗！这次没有提示了吗？提示呢？我假动作呢哦！干，好痛，要死了！哥要死了！漂亮的假动作！漂亮的假动作，帅呆了我！假动作了，完了完了，再笑就死了。哥，不要！滚啊！干！我顾着吃补血。差点赢呢！哎，从这边开始哦，这么酷哦！怎么那么佛心啊？从这里开始。干，太亮了吧！我怎么看不到啊？靠腰啊！
干这招怎么闪啊？但我觉得应该要两边都先打晕，两边都要打晕。三代有嘴炮哥，四代有二嘴炮二人组，应该要翻滚。哦，跑远一点就好了。敲回去，敲回去！妈的！管你们，通通都给我下去，通通都给我下去！很强是不是？当你盾啊，盾很会是不是？再怎么很会。要不又来，要不又来了！哇哦！我儿子不要冲动，自制儿子，顶住啊 ！Fire！ 烤雷 ！Oh yeah！ 哇 ！No！你竟敢！被打跑了嫩。哦，生病了。氦气啊！儿子，别激动。Sickness， 你的病。Fever has returned。好像那个驴子在叫。Roy， 他吐血了，咳成血。No， steady， 还行吧。I'll be all right。气喘。There you go, lad。德国小孩累了，他要想到那个画面，敲键盘。哇，第一个神挂了，这真的死了，他应该不会复原吧？祸患无穷。哦，穿升级装备的合金装，合金材料。直接往生。This is locked up good。不会复活了、哦，他是真的死了、哦。他们不是神吗？他武器给我用啊！可恶！哇！哇！砍柴咯！哦耶！那个人头怎么不见了？有啊，一直在啊，没看到而已。Should do. With that, we can carve the travel rune to Jotunheim. Get you where you need to go.Oh, incidentally, all those magically sealed doors we've seen. Oh, 我们可以自由传送了。Like that one round the corner. You can get through that door there now that you got the chisel. Oh yeah. 这干嘛？我看不懂哎。这里。嘿嘿嘿嘿，这到底要冲哪小啦？嗨吼，嗨吼，啦啦啦啦啦啦。哦。Us, us, yummy。好，总共几个孔？
原来是这样过啊！终于知道这个用途了。You killed Maggie. 你杀了曼妮。But you killed him. 因为我也是神。But I. And his father's Thor. Not minor. Not minor at all. Him. This will not go over well in Asgard. I defended us. Nothing more. I fear no judgment. 反正我杀了神，也不止一次了啊。Vengeance is any concern. 对不对 ？Since when can you kill a god? 没在怕的啦。宙斯都被我弄死了，我会怕这一只区区的神？看起来超烫，战神半人半神，对啊。另外两个在哪里啊？又是来到解谜的地方了。嗯，我们先把这个炸了好了。怎么感觉炸了没什么反应？哦，把这炸掉。碎了。一个在冰缝，不会找帮手再来打吧？我觉得他会啊，所以说迟早的问题啊。冰缝里，在哪里啊？冰缝里。哦，这边有东西，没办法捡。我们要往上爬吗？啊，哦，这里看到了一个，还剩最后一个。啊，怎么可能看得到啊？有人有看到吗？迪斯拿双刀，我也很想知道、欸。哎，干你老师在这边了，妈的！嫩，这样欺骗我很好玩吗？好像很好玩的样子，的确。哎呦！这边居然有一只被关到死的三怪，水哦！冰河催化剂可以用来升级风暴之符，无限风暴之符是什么东西啊？好了，结束，回家。哎呀，这都算还好啊。前天直播，我光是找一个找了40分钟左右，找了快一个小时。后来跑去看那个网络上国外的那个攻略，看到差点没气死啊！ Whetstone, please take utmost care while handling it. 真的是差点没气死。那个位置实在是超级靠北。